好声音2023即将开播，这档音乐综艺节目已经经历了10多年的历程。然而，值得注意的是，如今好声音的关注度已经逐渐下降，尤其是今年，热度已经降到了历年来的最低点。这一现象主要与几个重要因素有关，包括冠军的发展情况、被曝光的黑幕以及导师阵容的弱化。冠军的发展情况决定了资本对节目的关注和投入比例。在好声音过去的几年中，张碧晨是发展的最好的冠军，其次是单依纯，梁博则因其个性与主张备受瞩目，但与好声音的关系并不密切。然而，其他冠军如李琦、邢涵民、扎西平措、蒋敦豪等人都已经消失在大众视野之中，而过去被看好的冠军5颗月和梁钰莹，如今只能在小型商业演出和直播间中维持生计。今年好声音的导师阵容堪称多年来质量最低的一届，周华健、薛之谦、潘玮柏和刘宪华中，只有周华健真正具备导师的实力，其他3位虽然不乏才华，但与导师这一职位的资历和影响力相比，难以媲美。很多实力出众的歌手都忙于自己的演唱会而无法担任导师，再加上好声音曝光的黑幕，让一些导师望而却步。众所周知，李玟曾因不满主办方的暗箱操作和好声音发生争执。曾经担任导师的刘欢原本希望通过节目发掘音乐人才，但一系列黑幕事件使他再也不愿提起好声音3个字。陈奕迅在后来的采访中也曾透露，在担任好声音导师时，他原本不想转身选择一位选手，但导演通过耳机要求他转身，与另一位导师争夺该选手，以提升节目效果。黑料被曝光，导师离开，观众感到失望。今年好声音的主办方意识到节目的热度正在下降，因此在海选过程中进行了一些炒作。首先是回锅肉张伟的回归，他在第1期节目中以一曲嗨歌引爆了现场，收到了4位导师的转身和争夺。多年后，好声音再次找回他，希望通过回忆杀拉回一些老观众。另一个炒作话题是名为李泡的网红，他为了兑现承诺报名参加了好声音。在海选中，评委柯以敏配合节目组进行了一次现场收徒秀。李泡唱完歌后，柯以敏表达了自己的感动，并表示希望收他为徒，还与他一起合唱了一曲。然而，李泡后来表示，他并不想拜任何人为师，只是为了避免尴尬而大声喊出“我想拜柯以敏为师”。事后，他也猜测这只是节目组为了提高节目效果而安排的。随着科技的进步和媒体环境的变化，如今的综艺市场出现了更多同质化的节目，未来的音乐选秀节目将面临更多的挑战和机遇。为了保持其竞争力，好声音需要继续在以下几个方面进行努力。首先是创新节目形式，随着观众对音乐节目的需求日益多样化，好声音需要不断探索新的节目形式，以吸引观众的关注。可以考虑引入更多的互动环节和科技元素，让观众能够更深入地参与到节目中来。其次是提升选手质量，尽管好声音已经拥有了一套成熟的选拔机制，但仍然可以在选手招募、选拔环节上寻求改进，以进一步提升选手质量。可以通过扩大招募范围、提高选拔标准等方式，为观众带来更高质量的音乐表演。然后是强化导师团队建设，在未来的节目中，可以考虑进一步强化导师团队的建设，通过引入更多具有影响力的歌手担任导师，或者为导师提供更多的教学资源和培训机会，以提高他们的指导水平和能力。最后是关注选手成长与发展，除了在比赛中提供展示舞台，好声音还可以关注选手在比赛后的成长与发展，通过提供专业的培训和演出机会，帮助选手实现音乐梦想，同时也为华语乐坛输送更多的优秀人才。2023中国好声音的序幕现已拉开，等待观众们的无疑是一场精心准备的视听盛宴，12年的沉淀与绽放就在今夏。期待曾经火爆大江南北的中国好声音能够再创辉煌，希望更多优质歌手能在这个舞台上尽情展现自我。柯以敏这个人的过往就不多说了，作为超女、快男等元老级的海选评委，沉寂多年，被骂多年，此前复出直播麦克也是被骂，这次又是以好声音海选评委的身份出现，在遇上千万粉丝的网红李泡参加海选时，柯以敏逼着李泡拜他为师。
当时柯以敏说做直播我是你的学生，而做音乐你愿不愿意当我柯以敏的学生？李泡回答愿意，又被对方要求连说3遍我李泡愿意当柯以敏的学生。最终李泡还是被淘汰了，但私下里否认了拜师的事情，称只是做做样子，在台上毕竟要顾及评委的面子。李泡的言论立即引起了节目组的不满，在接下来的晋级环节，他立即被淘汰，炒作失败，黑幕曝光，这样的情况下怎么能继续前行呢？因此，好声音完全变成了资本和节目组的剧本演出，失去了最初的音乐梦想舞台。如果继续这样发展下去，好声音这个经典节目迟早会失去观众耐心，走向没落的一天。